你这个狗，你现在野得很，马桶，我跟你说，现在新乡下雨下成啥熊样子了，非要出去，非要出去。昨天我带你出去溜两趟了吧？啊，大喘气，你还生气，你还搁这生闷气啊？啊，你看啥看？那窗外面下着雨，你看不到啊？你看啥看？啊，马桶，你看你死叔，你看你这死叔，你现在怎么那么野呢你？这暴雨下着出不去，出不去啊！啊，你就消停一点，听话一点得了，好不好？安全第一，别出去找麻烦。雨停了，我能不带你出去吗？啊，不让你出去，你还生闷气呢？你还生闷气呢？啊，自己跑到床上枕个枕头，你怪美啊你啊！啊，你瞌睡就睡觉啊你，干啥非要出去啊你？大水把你冲跑了，你以为你现在会学会游泳了你？嘚瑟了你？不怕水了是不是？不是你以前的时候，看见水看见雨吓得你不能行啊！一个闪电下来，一个雷下来把你劈住了怎么办？想过没有？还总是喜欢往树下跑啊？大爹，说你两句你还不让说啊？囊那个脸给谁看呢？给谁掉脸呢？啊，你看你死叔要死不活的， 你看你这死叔，你现在在家安安全全的够好了，很多流浪狗在外面现在都没办法弄，无家可归，没有吃的没有喝的呀。你嘞，你在家不愁吃不愁喝，还睡着席梦思，你想干啥呀你？还不知足啊你？你还生闷气呢？你现在还有精力生闷气呢你？啊，马桶，你还有心思生闷气呢你？你看着我，你看着我。嗯啊，打掉啊，我冤枉你没？我冤枉你没？你小样儿，不准出去啊！啊，雨停了，我到时候让你出去玩个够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下次我带你去水库玩，那必须等是水灾过去之后啊！啊，别生气了，好不好？我还得安慰你，我天天管你吃管你喝，还得给你铲屎，还得安慰你，还得照顾你心情。你看你的小心思啊，咋的啊？耶，不看我还不看我。马头，马头，我说你没，我说你没，咱就不出去了好不好？听话啊，不出去了，听话啊。好嘞，乖乖的在那待着得了啊，不准生气了啊，你这气性真大你啊。咋的啊，又想往外跑呢？你出不去，我跟你说，门我给你关住呢。有能耐你把门给我拆了，啊啊，咋的啊？回去，上床睡觉去。今天给你网开一面，让你跑床上睡觉，你还想咋的啊？不知足？不知道你是谁了？现在天天的，哎呀，守着门暗示我呢，暗示我出门呢。我不听，我不接受你的信号。傻子，你看你的熊样吧你，你这个气候。